从没有见过如此精致的水晶，波光粼粼，水润光滑的质感，真的给人看爽了。这个男人抡起小铁锤，在地上不停地敲打着。突然，男人似乎发现了什么。只见一个大力的敲打后，成堆的宝石出现在男人面前，一泡清澈的生命之水冲刷着。他随手捡起一块宝石，体积小的宝石怎么能满足他的胃口呢？圆脸哥转头就发现了一块大宝石，这一块棕色的宝石镶嵌在泥块里，表面布满规则的波纹，煞是好看。圆脸哥抄起撬棍，在宝石上方的泥块上疯狂的撬动，然后趁着宝石不注意，一个大力晃动，宝石便水灵灵的掉出来了。没想到宝石的背面更有意思，白色打底，上面镶嵌着各种奇特的花纹。果然，大自然才是最天赋异禀的画家。圆脸哥仔细欣赏过后，又转头投入了工作。对他而言，能在规定时间内找到更多的宝石才是重中之重。这不，圆脸哥又发现了一块橙黄色的宝石，这颗宝石像围棋棋子一样大小。除此之外，圆脸哥还看到了一块像绿葡萄一样漂亮的宝石。挖掘还在继续，一块紫色的宝石吸引了圆脸哥的注意，撬棍坚定的在宝石旁边滑动着。这一块宝石表面麻麻赖赖的，圆脸哥似乎并不是那样喜爱它，还例行公事的抄起撬棍，然后在宝石身上不停的敲打着。宝石镶嵌的位置太深了，即使是手拿撬棍也感觉十分费力。圆脸哥不停的在宝石上变换角度，终于在上端找到了突破口。这沉重的一击直接给宝石干起来了。圆脸哥大喜过望，没想到这块宝石的体积如此巨大。不仅如此，底下还有一块色泽相同的宝石。圆脸哥仔细冲洗了宝石身上的泥沙，然后打开探照灯仔细观察。挖完大块的宝石，圆脸哥又把目光放到了透明水晶上，原以为又是什么残次品，没想到敲开之后拿在手里竟然意外的好看，晶莹剔透的极为漂亮。圆脸哥兴奋的继续在石缝中挖宝。开采宝石的工作非常枯燥，但把宝石拿在手里时，沉甸甸的重量足以弥补以前的遗憾。圆脸哥拿起撬棍，不停的在石块上撬动，面前的这块石块上全是大颗的宝石。圆脸哥兴奋极了，他抄起撬棍就是一顿猛击，结果没想到翠绿的石块就这样碎成了粉末。圆脸哥只好把目标转移到其他地方。浅紫色和橙黄色的宝石离得非常近，圆脸哥贪婪的眼神从每一块宝石身上扫过，接着他像是锁定了目标一般，不停的用清水冲刷着宝石。原本想先把橙黄色的宝石来，结果浅紫色的宝石先自投罗网了。惊喜来得太突然，圆脸哥感到有些不可置信。他继续拿着撬棍，三两下就把宝石拿在手里。宝石的身上有一大块鱼肚白，造型奇特，颜色别致，圆脸哥非常喜欢。自家的阿黄也想凑个热闹，谁料圆脸哥的目光早就被宝石吸引了，他把战利品全都拿了出来，开心的拿在手上炫耀。现在他是全世界最幸福的人。